固的音乐，建筑是人类文明和发展的进程中对环境改造的产物。此方案设计诠释了在文化革新的过程中，建筑设计应依托于自然并征服自然。此电视塔方案是通过对蒙古传统建筑文化的自然演化，以现代的建筑语言及工艺表现具有浓郁蒙元文化内涵的新蒙元建筑，赋予乌海现代都市的新风貌，并以其独特的地域文化建筑标志为骄傲。乌海电视塔简洁纯净的设计，主要来源于蒙古地区丰富的地域文化，并自然地融入中原文化。设计理念始终秉承着以协调统一两种不同文化为主线，创造多元和谐且具有包容性的文化建筑。最初始的设计理念源自于敖包，在辽阔的草原上，人们用石头堆成的道路和境界的标志，后来逐步演变成祭神和祈祷丰收、家人幸福平安的象征。敖包的形状多为圆锥体，高达数丈，从远处看，真好像一座座尖塔，傲视苍穹。通过对敖包建筑形态的分析，主要提取了几种几何符号。其一，圆是敖包主要的形态。在早期的社区建设时，他们建立一个庞大而没有方向的空间，圆作为不朽的象征。其二，五彩经幡显示庆典时刻的喜悦和尊重。其三，中心对称提升构筑物的庄严庄重感。在此方案设计中，结合敖包的建筑几何语言，以现代的设计思维做表达，充分地展现了我们对传统蒙元建筑文化的传承与并加以创新。蒙古族是游牧民族，牧民的生活生产方式决定了他们的建筑形式。蒙古包是牧民居住的一种房子，建造和搬迁都很方便，适于牧业生产和游牧生活，便携和易操作性，使蒙古包成为一件功能性与艺术性相结合的艺术品。木条网格构架配毛毡作为墙体，以圆的方式围合出内部空间。此方案设计遵循了同样的设计理念，外立面采用充气式模结构，使该塔即将成为历史上最大的蒙古包。蒙古的军队曾有一段光辉的历史，成吉思汗指挥着他的军队，征战整个欧亚大陆，捍卫了蒙古王国在世界上的地位，统治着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。苏里德是长生天赐予成吉思汗的神矛，是成吉思汗征战所向披靡的标志，也是蒙古民族象征着精神力量的吉祥物。此方案设计，塔的顶部和最引人注目的部分是苏里德的抽象形象，以诗意的抽象符号巧妙地阐述冷硬的兵器，赋予苏利德更多柔软的、唯美的、知性的优雅。蒙古文字特殊的书写结构，也为此次设计提供了文化背景的支持。我们使用这些独特的形式，创建一个简单抽象的图案，使该塔沿着蒙元文化的脉络步入新的篇章。此方案设计一如一幅山水画，国画讲究用简洁的线条结合水墨的晕染来表达自然事物，更强调形式美与意境美相结合。此电视塔的形式像水墨画的线条一样简单而优雅，两笔简洁的语言姿态娴雅地倾泻在黄河水上。
作为新时代的电视塔，我们继承了传统电视塔的功能，同时也赋予了它更多的可能性。此设计力图将电视塔打造成乌海的新地标，并利用这一优势，创造一个集娱乐、餐饮、展览展示、观光以及涵盖旅游所需的功能配套于一体的多功能电视塔，给游客全方位的新体验。为创造一个舒适优雅的室内环境，群房部分特别设计了可控制温度和湿度的大尺度空间，为游客呈现一个永恒的春天的难忘体验。在塔的底部有水、树木、清洁的空气和明朗的天空。我们将使用现代材料，具有透明属性、浅色的立面来实现这一目标。具有动态感设计的乌海电视塔，更强调了与对面甘达尔山的呼应关系，引领整个乌海城市向前发展。此方案将会为乌海打开一扇窗，来展示简洁优雅的现代主义建筑与蒙元文化及中原文化完美的融合，承载着历史的使命，摇曳生姿，以新的姿态期盼着乌海的未来，向世界展示乌海这座城市独特的多元文化魅力。